欢迎来到老吴的频道，我们今天来玩《垂死之瓜二代》。等了超久了，我稍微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游戏的开头。那如果你不想看的话，可以直接跳到后面。我们稍微看一下这一代的故事剧情在讲什么呢？这是 Techland 呢，他们在第一集的 Dying Light 之后呢，七年所推出的这个续作啊。An entire city wiped from the map. 它是讲述第一代的十五年之后的故事，然后不一样的男主了啊。The world's greatest minds came together and found a vaccine against the Huron virus. 又是这种病毒疫苗，很有共鸣啊！现在玩僵尸游戏回来了，我好久没有玩僵尸游戏啊。第一代七年的时候，我有做了一整个的系列。那时候我十一岁的我啊，多么的年少轻狂。哇，这个时候那个病毒又再一次回来了啊！我们第一代解决了，又回来。这款游戏呢，在2月4号的时候就正式的推出，它有推出 PC 版 Xbox One 啊 Series XS 啊，还是这个 PS4 PS5 都有。而且听说呢，这一代呢加入了这个最多可以四个人的合作模式嘛，四个人超夸张了。The City 哦，这一代的故事背景。之前第一代是 The Tower 是吗？Because every choice you make here, 这是集结啊！他的那个预告那边很强调说，这一次呢，你做的每一个决定会影响这个游戏后面的剧情啊，感觉是个多重结局。哎呦，又要多重玩法了吧？来个普通啦！我们普通人讲普通话，当然是玩普通的模式啦。2036年哦，嘿塞，大限了，15年后，这是第一代，15年后啊，一开始就跑了吗？哎呦，想念跑酷哦，来了来了，来了，一开始就被僵尸追哦，有浇血嘞。哎呦，我的斧头飞掉了哦！早上了，门应该出不来了吧？嗯哼，哇哦！谁来了？史派克。A 人吗？我们的主角。Show me something。开始，先上去找他。空白键跳跃。哇，很久没有玩了，基本上不知道怎么玩了。哇呼，跳，跳回去吧，还握住我了吧？呼，哦 ，Thanks， 哇 ，It's good to see you, Spike。你黑眼圈好黑哟、哦，大哥。Come, I want to show you. What thing? Where are we going? You'll see. It's incredible.Incredible. Most pilgrims don't last 2-3 years on the road. But you've been kicking around for what? 4 years now? And you're still alive. Hey, 有点矮呀、啊，不好意思啊。Fucking awesome. Yeah, right, right. 这个天再黑一点，我就觉得可能看不到你啊。No way. Hmm?Oh, look around. If we're lucky, there's chamomile growing here too.
还教我怎么捡素材啊。哇哦，厉害哦，这个感应。然后呢，捡起来哦，捡素材，捡素材。 OK OK OK， 这是按 F 吗？是按着了。我现在设计图哦，来到游戏的目录了。哇，获得了一张设计图，这个是一个 recipe 这样子啊，很多东西弄啊，制作零件啊。这个设计图按住来制作，就是按着这个，它就会自动帮你把这个蜂蜜、这个洋甘菊搞出来，搞了一个补血啊。Cool. 看一下，稍微看，哎，地图不能按日记 ，OK。物品栏讲这样子的这袋，哇，这是我们的橘果啊，附着目前只有一个 recipe， 看着技能组，哇，又来了又来了，我稍微带过吧，我之后多几天吧就会做一个直播，你们有兴趣看吗？有兴趣看的话，记得订阅老吴的这个 Facebook。到时候，想要看直播的这些老大们呢，可以来捧场捧场一下哦。这是战斗的这一方面，然后这也是跑酷的，有这个强力的、啊，我这个降落啦、啊，有那个翻滚的嘛，来了啊，这个经典的，这个经典的，我不用翻滚了哦，你在升级之后，哇，这么高下来都没有事哦，还要维持速度哦。我强化握力啊，我可以握住这种，在升级的时候啊，可以更快啊！哇，这个双重跳跃哦，可以跳两次哦！这连续登墙什么？跳！哇！这么久了，哇，夸张哦！收藏品，提示认证教学什么之类的。OK。This is it. Come on. 这是他赢过啊。我们只有这两个人的，哎呦，过完年哦，刚刚过完年，有一点胖哦，过来哟、哦。想办法进去啊！哎，这有个洞口。OK， 按 C 可以蹲下。哦，里面很多东西，完蛋了，室内。根据这个第一代的经验，通常这种早上的时候，僵尸就会在室内的。按 Q 生还者感应，有好多嘢啊！还有吗？没有了啊！僵尸感应到了吗？其实，哎，直接进洞货了哦！哦，哦，要吓我嘞 ，brother！ 高血压！我的，楼徐杰， yeah, 你怎么进来的，大哥？Why? I'm starting to worry about you, and you know I'm saying you're starting to worry about someone. It means it's time to go. 鬼啊！是树枝，是说捡捡垃圾啊，垃圾回收员。有人报道哎，五年之后，谁还记得哈染？嗯，冰箱啊，你们可以打开、啊。哇、哦，好多哦！这个香哎，有米哦，可以煮饭的嘛！But by then the GRE would have long since lost control of the virus. GRE 啊，第一代的那个，还是在这里，好多东西哦。酒瓶。I wonder how the wine tasted back then. 应该是尿味的吧，感觉。哎呦，怎么坐在这里死掉了？嗯，全部死在这里。改了啊，这人在写什么？Sorry, Dave. Goodbye. Dear, who's Dave? 男朋友 That's heartbreaking. There's nothing like a party to celebrate the end of the world. They died on their own terms. Let's hope we get that lucky too.
I'll see what's upstairs. You check out the garden, okay? 花园。摩曼泰拉。摩西摩西。哇，这个躺在这里死哦，全坐在这里死哦。这音乐是怎么一回事呢？诶，这个人拿这个东西啊，优雅，变得发优雅，大哥。这是我们之前，我们是生前在那边摆派对哦。这好像黑寡妇个人，就这两个啊。At least they had each other。僵尸病毒，害死整村人。这是什么？这里之前是什么来的？这豪宅这么多东西啊！这写什么？一封信耶。Dearest Mary, Mary, I'm sorry I ran from you. They say that once the virus makes you turn, you're gone forever. That can't be true. I know you're still in there, underneath all that pain and disease. I'm coming to join you. No more running. God. Hey. Hey, come here. Check this out. 干嘛？要上去了啊！他一开始就告诉你这个僵尸疫情的残酷，全部 end of the war party。哦，就是他们知道他们会死啊，他们最后一次聚会，全部聚集在这里。哎，还搞派对哦。Sit down, buddy. For you. A gift. 史派克他的名字，叫他星巴克吧，不如。星巴克比较容易记耶。送了一个铁棍，这瓶不会是刚才楼下那瓶吧？兄弟，这confirm等下就海烂了的，这个肯定他一定有问题的了。Who would have thought the end of the world could be so peaceful? Peaceful? Yeah, at least until 晚上你就知道什么。I wish Crane could have seen this. Who? Crane?Crane 不是第一代的主角吗？啊，第一代有这个人的吗？没记了，第一代有这个人呢？你怎么不早说？什么人？什么人 ？What guy？ 一种选择性呢，就是这一代加入了。Track that fucker down, Waltz. I found someone who knows him. The guy's in Villador. Supposedly he knows something about Waltz. Waltz. Villador.So I'm that close, huh? Hey, I got a favor to ask you. You deliver this to Gary? It's on your way. People don't like pilgrims there, but they pay well. And where do people like pilgrims? They're afraid of us. Everyone does their best to survive. Maybe. But when something needs to be transported through the hordes of infected, then suddenly they're knocking on our doors. All right.But you owe me one. Thank you, Starbuck. No, not just one. So what about that guy? Well, I talked to him over the radio. He didn't tell me his name. Sounds like he's got something to hide. See that antenna on the hill? Yes. That'll help you contact the informant. He'll be listening for you at dawn on a frequency of 140.200 megahertz.Totally meet here from you soon. I'll drink to that. And that Waltz. What's his deal? Is he family? No. Chase Waltz. Then why are you looking for him? Will you tell me sometime? Yeah, one day. Well, 有什么故事隐瞒着？ My time's up. So when will I see you again, huh? In another 2 years? Maybe.Take care, man. 啊，他就这样不见了。Waltz guy, or whoever you're looking for. 哪里可能 ？And remember, 140.200 megahertz at dawn. 啊，在啦。Waiting for you. 140什么什么了？忘记了哦，刚刚讲。我要先打血吧，按那个键。哎，你按这了。我超久了，应该有的升级什么之类的，所以现在。哦，哎呦，什么事 ？What？ 我也完了，不管了。B
没有的跑了我这块。OK， 我个潜水哦，这带游泳哦，哇吼！还得晚上嘞，要每天早上啦，没爽哎！哇，来了哇！ Biters， 这怎么办？扑他！怎么办？哎呦哎呦！哇哇！哈哈爽了，我记得了，他这个打斗打起来我就记得了。这款游戏，哦哦哦哦、长按可以吗？哦，松锁僵尸 ，OK， 哇、哦，好多、哦，这只，哇，没谁过，没谁过，不会发财，不会发财，不会发财。所以我的目的是要上去，可是这里有一间家哦，可以稍微逛一下，顺便捡捡东西这样子嘞，可以感应到怪的嘛？好像不行。你有看到什么、啊？安全啊！地上东西都有啊！哦，拿了一个什么水管什么工资锤哦，还有卖酒的呗。我现在用什么？哇，可以改造我暗器。哇，可以两把武器合起来啊，一样啊。哇，可以放两个武器啊。哇，四个啊，不是两个啊。可以，可以，可以，可以。长按这个三就可以换了，看我要用哪一个，有血多少攻击力啊？先用这个比较小了吧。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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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一辆巴士在这里哦，想办法上去。Cannot a brother， 这边下面吧。哦，这里啊，跳跃可以捉住。哇，里面哦，哇哦，这不会倒下来的吗？整两。Oops, no problem, no problem. Spider-Man 吗？哎，跳去对面那边吧。跳。OK， 边缘的时候可以攀爬。哦，可以这样子哦。哦，不行啊！看我要跳去哪里？跳对面。Good, good. 喂，体力耗尽哦，我的体力会耗尽了。我握住那个地方会有一个。会开始慢慢的耗我的耐力的，你看到吗？上来了，哇，厉害啊！捡谁？捡满什么电线杆？从这边有一个入口啊，好像要进山洞哎，是啊，真的是要进山洞啊！不要玩了，布拉德，很多只啊，你看，有啊，感应到会红色的，你手啊，哎，可以潜沙了吗？看一下这袋，可以啊。哎，这么暗了没有反应？哦，哦，他们在睡觉这个时候，晚上来起来的吗？不管他们了，从这边绕过来先。哎，这是油啊！我跳上去，这怎么办？哇，好多哦！上去先，上去先。哦，这里可以过。哇，好多、哦！哎呀！不要玩呐、啊，布拉德，布拉德，嗯、啊，赶紧！哟，还好哦，嗯、啊，可以可以可以，好洗啊！没有手电筒吗？好暗哦，这里可以过吗？从那里过去，布拉德 ，steady bro。Steady, bro， 绕过去就可以了。Come on， 没事没事，这边下来了，这边就下来了。OK OK OK， 走出来走出来。哎呀，没事啊！哇，他竟然就给我这个东西啊，感觉我就是不需要些什么了，不需要跟他们省了，恭喜发财！哦准备领谁个？方法怎么上这一段呢？跳去对面 ，Let's go！ 呜，来了来了，什么？哦，他自己自动什么了吗？没有啊，自动自你妹啊自！我还想说，你按着吧，可能。在、后面找鸡啊！哇哦，现在在哪？跳，呜呼！
没有扣体力了，这个时候。OK， 哇，爽哦！一样一贯如常的这个顺畅感。有啦，他有怪的时候，他会写按一给踢下去啊。看你在谁那里？Oh my god！ 又来按了。功力的，功力的，又来按了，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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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啊，来啊！呜呜呜！有晕船哦，有位高的，按过桥！哇丢！哇升级哦，按 U！ 哇升级了你的跑酷这个什么技能点啊？然后呢，跳跃时按住可以强力跳跃。OK， 所以我一定要升这个了。然后过等一下我再看要升什么。OK， It's already dark.It's time to hide somewhere for the night. It won't get any better than this. 所以我要先休息啊，明天才上去的意思吗？这里有一个什么？车库还是什么之类？哎，卡住了！哦 no！ Oh no！ Oh no！ 赶紧赶紧赶紧！赶紧呢？赶紧！来了，来了，好多、哦！哇、wow, ，这怎么来的 ？What the hell is that？ 哇，这个什么鬼来了？会飞的？哎 ，Oh my god， 新怪来啊！来了新怪，我会发灯了咯，这只。哇、wow! ，够力了，我还发灯了。啊，打了哇！哇，某些敌人会用强烈的攻击造成大量的伤害，但为了避免的强烈攻击，他生命会什么闪耀红光哦。躲避击中，如果实际躲避，可以什么往后或是另外一个方向按着空白键 ，OK 的。搞这怪打了先，快点！哇哦！哇飞呀、啊、飞呀、啊！哇好多好多好多！当当当当！哇！完蛋了，没有体力啊！体力耗尽的时候，我要回复啊！赶紧赶紧赶紧，可以保持距离，保持距离，打死他们先！哇！空白键！我丢！上楼，上楼，那是怪呢，我还没搞掉耶。这里有个门呢，这红色是什么？这红色是啥？为什么这个主角会有这种超能力啊 ？It's been moved. 哦，有个。Okay, let's give it a try. 哎 ，No problem, no problem. Whoa.This is it. 广播台。I gotta start the generator. 什么？又又拿到一个武器哦！这里开电？没电了。I need to connect it to power. 还要先接上电源呢、啊。哦，那个车库里面就是个发动机啊。所以我现在又要开头一轮。那些怪清完之后，嗯啊、没事、啊，赶紧。赶紧躲进里面！哦，哇哦，哦，赶紧去进去，等到早上啊，说什么？可以关起来。哇，还有音乐哦！哇，还有一个防紫外线的是什么？安全区域解锁了一个 safe point 啊！仓库，哇，仓库啊，这个就是现在有四个东西就没有用了，可以先把它收起来样子啊。我的仓库是给比我今年拿的红包还要少啊。然后呢，一些资源啊，什么手套啊，护甲啊，然后这边有一个东西可以睡觉啊，等待至早上，翻搞高级了。咦、嗯？米娅是谁？ Are we running or what? But like now? No. 小时候。No, Aidy. We need supplies. 嗯。Everything's ready. 他们小时候就已经。It's so quiet. Where is everyone? Maybe they're all dead. 小时候疫情就爆发了。Let's go. Oh. Now.被抓来的、啊，
哇，好多、哦、小孩全部被拐的吧？看起来就一副坏人的脸。Wait here. Oh no. 嗯？Nothing good will come of this. 用全部光头、啊，这些实验品来的吧？这样子都编号了。Don't worry, they'll let us go soon. I'm scared. Do what I tell you. 谁来？哦 ，Walls 啊！里面那个、啊、负责的人啊，所以他要找那个 Walls 啊。Easy. 完了。Jesus. 美美啊。Even if they separate us. You. This is how we'll always find each other. 完蛋了，感觉他妹妹完了。Lady. 哎。Not him, no. Leon. 分开啊。哎呀。你这个时候要做什么疫苗是吗？那种抵抗僵尸的，可能我们的主角不死自身啊，这个针打下去。Close your eyes. You. 完了。所以他才会有超能力嘛，感觉啊，我敏啊，我敏啊，我敏啊。哦，这个时候失火、哦，然、啊、后妹妹，阿妹 ，Oh no, Oh no, 阿妹，塞大妈来救你啊！可能那个，哎，哦，所以他不知道他妹妹是生是死啊，他要找那个 Walls。说不定有机会可以找到他的秘密啊！我明了，这一代玩什么 ？Dying Light 2呢？除了保留了前作的这个所有好玩的机制啊，就比如说是一些相当酷炫的跑酷动作，让玩家可以非常迅速的逃过了一些敌人的追杀，也让玩家呢可以在这个非常超级大的这个图那边呢来寻找还有探索这个游戏的这个任务。地图的设计呢也非常的广泛，有很多的建筑物啦，有些都可以进去啊，你可以解一些支线任务啊，还是找一些宝。账啊，又或者是一些素材等等。除了这些以外呢，也保留了上一座的非常重要的元素，就是有分成早上还有夜晚的这个时间段。那如果呢，你想要在那种没有僵尸的环境下、啊，你要探索的话呢，就建议呢，你可以早上啊，寻找素材啊，破破任务啊，走走街啊，跟你的女朋友一起逛街等等。但是呢，到晚上的时候就要小心了，那些怪呢就会飞了起来。这时的玩家呢，就要想办法呢，逃到了这个地图上的比较高一点的区域啦，比如说是那些屋顶啊、屋檐上面啊。才能够避过这些僵尸的这个追逐。当然，最好的建议呢，就是在这个 TOO 之前呢，赶快回到你的这个 safe house。而且这一次呢 ，Talon 呢也设计了可以让玩家做一些重要决定的一些部分，一切的一切呢，根据你的选择。那打个比方呢，你可以帮某个帮派的人呢推推他的主线啊，还是说一些支线的话呢，这城市呢就会根据你的选择呢，而改变它原有的样貌。做些坏的决定的时候呢，也会得到一些意想不到的这些严重后果。打斗方面呢，也保留上一。你的这个暴力的爽感，哇，敲怪啊，是打人的时候呢，那些血啊，全部哔唧哔唧哔唧喷出来了，好爽一下的。这肯定的是今年的一定要买的游戏大作啊。那如果各位呢有兴趣想要下载这款游戏的话呢，影片下面呢就有连接了，赶紧的点击下去，也不要忘记呢，在未来的几天呢。我就会做这个，在这个脸书那边呢做一个直播呢，有兴趣的老大们呢也赶紧可以订阅老吴的这个脸书啦，然后到时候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游戏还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可以探索啊，是什么剧情方面的，又或者是什么厉害的跑酷技能，还有解锁更多的武器，到时候我们直播见吧，勾出来，勾了一条铁背勾，哎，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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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一点感觉了呀。